老大，如果神没打到，可添加强力救人。不接，替我拒了。别动！你要干什么？ 敢挟持武，待会儿我让你哭得找不到北。让他们走！陪逃爷，走！放开我！闭嘴！要什么？要，我就杀了你！晦气！应该是两个野鸳鸯。兄弟们！ 放给你们搜，走！是。放了我，我会对你说。哎，我呸！变态，你非礼我，我活该你们追杀。 天后，就相当于是你对我的补偿。至于你，明天等着被围观，上热搜吧。你们来干什么？当然是好事情，交出画那个小傻子有福气。 今晚就要嫁到豪门秦家当阔太太了。阿姨，什么是豪门啊？豪门，江家人这是打算把我卖了谋取权利，否则这福气会舍得留给我。 豪门就是能让你吃饱饭的地方呀！毕竟你们这种小傻子，到晚除了吃也不会别的了。不管他不是傻子呢，你们全家都是傻子，傻子，傻子，傻子！真话，真的，不要脸的东西，大晚上的回来，原来是跑去跟野男人鬼混去了。死不。 三不四的勾当，学的倒是快。刘阿姨，你话听不懂的，什么是鬼混？刘阿姨经常跟男人鬼混。你个贱人，谁不行我撕了你的嘴！别打我！行了吧，你跟一个痴呆计较什么？一个傻子，打几下又不死。他身上要是留下疤痕，秦家一定会追究到底。这桩婚事。 对我们江家来说，百利而无一害，绝不能出任何差错。景哥，你不是来给奶奶找神医的吗？怎么还跟墙上了？闭嘴！完了，给我找到了个戴耳坠的女人，抓住了陈江。哎，景哥。 这毕竟是第一个让你情绪波动这么大的，要不把你拿成养喂狗啊！对了，那个景哥，老夫人之前不是闹着要娶妻吗？老婆已经给你选好了，就是江家的女儿，人呢，今晚就送到。外界都传我是杀人不眨眼的怪物，就这种情况下，都有女人愿意嫁过来，那能成什么玩意？我也没想到，江家大小姐看着像一个风姿玉骨的冰美人。 也会为了几个亿的彩礼而妥协，江家想借着联姻一步登天，那我就让他知道知道什么叫做痴心妄想。秦家费心布置这婚房，那也应该还算重视这桩婚事，那我未来的日子也应该会好过些吧。
谁让你进我房间的？说！是他，那个车上抢过我的男人，居然是我的新婚丈夫，秦墨晴。糟了，我扒了他的衣服，说了他的平安扣，要是现在被认出来，我一定会死得很难看的。说话！你永远闭上嘴！哥哥，你有个人让我在这等我老公的，你就是我老公吗？你还那么看你，傻子。 说话才不是傻子呢！我不说了，说话就最聪明的。几个亿的聘礼，就换来你这么个傻子？江家真会算账。小傻子，你说我现在杀了你，江家会不会给你报仇啊？老公，听不懂你在说什么。这狗男人脑子有病吧？动不动就要威胁要杀人。听不懂，没关系。 身皮扒了，做成人皮娃娃，你有的是时间慢慢想。好啊，说话最喜欢玩漂亮娃娃的。这狗男人会玩真的吧？呼吸不能，傻子也会害怕。老公，你不是要带春花去玩娃娃吗？干嘛掐我呀？掐的我好疼呀！难道他真的是个傻子？我。 你放开我！告诉外婆，你信不我？这个病呢是真的想要杀了我，不行，我要找到妈妈的下落，还没来得及保证，我不能死。锦少，老夫人病发严重，呼吸衰竭，估计撑不了5分钟了。可周医生他10分钟才能到，告诉他。 如果奶奶出了任何意外，我让她陪葬。锦少，老夫人病发严重，呼吸衰竭，估计撑不了5分钟了。可周医生他10分钟才能到，告诉他。如果奶奶出了任何意外，我让她陪葬。锦少，老夫人病发严重，呼吸衰竭，估计撑不了5分钟了。可周医生他10分钟才能到，告诉他。如果奶奶出了任何意外，我让她陪葬。锦少，老夫人病发严重，呼吸衰竭，估计撑不了5分钟了。可周医生他10分钟才能到，告诉他。 奶奶，我救了你，以后再请假，你可得罩着我呀！二少奶奶，你在干什么？谁让你跟进来的？你在说什么？说！老公，我是看这个男的难受，外婆以前别这么难受，真的这个样就会好的。你外婆跟奶奶的病症一样，是真的，老公，这个要紧的。 奶奶陪我就不好去。你以为我不信你傻子说的话吗？老公，我没骗你，奶奶睡一觉，她就会好的。外婆也是这样的。呸！一个乡村野妇也配跟奶奶比？ 奶奶吐血了！快来人，给我把这个谋害奶奶的小傻子抓起来！看谁敢！秦墨景勾结这个小傻子，害死奶奶，还敢在秦家撒野？现在就杀了！替奶奶报仇！你们在吵什么？奶奶，你终于醒了！我都不知道。 刚才秦墨景和那小傻子串通起来给你喂药，要毒。胡说！明明是你这个大坏蛋，你不冲我给奶奶喂药，还诅咒奶奶去死呢。脑子不好，告状倒是很有条理。说白道些什么？混账东西！我没死呢，你就敢对你弟妹动手？你是不是也想把我打死啊？奶奶。 这个小傻子胡乱给你喂药，我是关心你啊！那你也傻子。老夫人，听说江家还有个心智不全的大女儿，常年被丢在乡下，估计是为了联姻才把她接回来。是个可怜的好孩子，敢在我面前玩体下的把戏，江家也是不想活了。动江家可以。 你动初化不行，初化乖巧懂事，
救了我，你就要赶紧出发，将法处置。秦老和尚接受我了，秦墨，看来怎么动我手？这道士很会找好事。奶奶，你这个傻子怎么配进我们秦家大门？再说了，万一他和秦墨景联合起来给你下毒怎么办？我已经叫了医生，待会好好给你检查一下。 周医生，看看这瓶药是不是毒药。这药是哪来的？哈哈，就说吧，这药果然有问题。药是好药啊，而且是神医亲手配制的。神医，对，就是传说中那位被誉为医学鬼才，能治好老夫人的神医。 这瓶身上还有神医专属的曼陀罗花纹呢，这傻子怎么可能认识神医？你认识神医吗？老公，你在说什么？我听不懂，神医是谁？那你刚才喂给奶奶的药哪儿来的？是一个老爷爷给我的，他可厉害了呢，而且他从来都不会说出话说傻子，他还教我出了可多东西了呢。难道？ 他口中老爷爷就是我要找的神医。墨镜，没想到虽然没有找到神医，却娶了神医的徒弟，也算是缘分。他如果真的是神医的徒弟，怎么可能自己还是个傻子？够了，你这个混账东西，还要闹到什么时候？你给我滚出去！我不想再看见你。 之前我就在找神医的路上遇到了那个神秘女人，她的迷药很厉害，而这个小傻子又拿着神医的药救了奶奶，这两人会不会有关联？这小傻子或许是在装傻。我记得车上的那个女人二话不由红痣，只要看一眼就能确认。怎么会没有？难不成？ 真的是我判断错了，老公，你真讨厌！你下班好。好险，好险，还好我留了一手。刚才来的路上，特意用药水也干掉了我的红痣。江淑桦，你刚才说那个老爷爷教了你很多东西，那想必这个药的药方你一定知道。当然了。过来，墨镜。 把药方默写下，一字不落。看来这死变态依然怀疑我，当初好的时候在他脸上写字泄愤，他这是想靠自己试探我。不写啊？你可不要告诉我忘了怎么写字了。阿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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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老公，可是人家裙子湿了。外婆说，穿着湿衣服会生病的。老公，你舍得出吧？生病。奶奶，哎，病有医生。奶奶对初化这么好，初化一定希望奶奶身体尽快好起来。尾巴。我的耳坠丢了一只，大概率是被强盗给拿走了。这两万踏手杀人怎么处理掉啊？老大，那个神秘人又加价了，还说条件任你开，你要不要考虑一下？那个人姓什么？秦墨景之前替奶奶请我，会这么巧是他吧？姓方。我最近得多发展一番。万一跟死变态撕破脸，你有能力抗衡，那就见一面。好，那我通知对方约在玉兰餐厅。
几哥，神医答应接下我们的委托了，见面地点在玉兰餐厅。I don't know why, but I keep falling down. 老大，我们包厢在1601。哎，对了，我妈妈最近有消息了。我查的，江国涛近年来每个月都会去一家私人医院，行踪很是隐蔽。但是当我去搜的时候，没有找到他。我怀疑是我不想打草惊蛇，所以他一被转移了。江国涛一向都很谨慎，他有察觉很正常。关于你外公当年的死，我也查到一些，似乎跟秦家人有些关系，但目前还不能确定。秦家防守太严，我进不去。我外公的死居然和秦家有关。原本嫁入秦家，只是混淆江家人事件的权宜之计。现在看来，或许在秦家能助我找到当年的真相。秦家那边线索我来着。这背影怎么那么像小傻子？江初画，你怎么在这儿？刘阿姨，原来是你呀！刘女士，这女人是你亲戚，我们叫俊巧吧？王总。不如让初画给您喝两杯。好，好，好。反正江初画是个傻子，就算被人玩了也不会告状。谁让他长一张狐狸精的脸，能帮我拿下这个项目，算他福气。初画，王总好心请你吃饭，还不快过来！人命是不做出手，屁！啊，刘阿姨。我不想吃饭，我困了，我想去睡觉。哎！我呸！也不看看你们两个是什么货色啊你！别敢算计我。我还正愁怎么把这两个渣男甩出去。刘辉，既然你已经送上门了，那就别怪我对你不客气了。魏先生，神医什么时候到？怎么是秦墨景的声音？原来开天价的神明真的是秦墨景。谁在外面？求求你们放过我！我求求你们放过我！我可以给你们钱，给多少都行，给多少都行。二坠和平方柱，哪来的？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我刚才被人在包厢打晕了，醒来，平安扣扣耳坠就在旁边。说的都是实话，我说的都是实话。几哥，查到了，这个女人叫刘慧，是你老婆的继母。景哥，你是不知道这江家的人到底有多毒辣。江国涛婚前出轨，跟这个女人跟我在一块儿，可没少虐待江初画。十年前江初画中毒的时候，这帮人非但不给救治，还把人直接给丢到了乡下。哎，就在刚刚，这个女人还让江初画给这合作商赔税呢。刚刚，江初画来过这家餐厅。来过，那个小子。江初画来过，我刚才就是为了追他，才被人给算计了。那个傻子绝对没有能耐算计，肯定是江家的竞争对手。为这个傻子乱跑，等我以后非得好好收拾他。活该，让你欺负一个心智不全的人，遭报应了吧？谁算计谁。不一定，把这个女人拉出去，打断两根骨头。不要，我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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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
景哥，魏先生说神医临时有事来不了。我这边刚找到平安口，得知江初华来过餐厅，神医那边就立刻取消了见面，这未免也太巧了。家书房里资料这么多，我一时半会根本找不到啊！哎，糟了，秦墨姐回来了！完了完了，这要是被抓住，肯定要剁了喂狗的！刘老板，老婆，你干嘛？你这吓到我了。刚才一直在浴室啊。那我在玩泡泡呢，可好玩了。老公，你要不要一起？白天呢？白天也在浴室吗？白天我去和刘阿姨玩捉迷藏了，可刘阿姨太笨了，没找到我，我就再笨了。讲出话，拿我当傻子吗？这这这东西眼熟吗？老公，这个好漂亮，我好喜欢的。糟了，弄巧成拙了。喜欢平安扣，耳坠就不喜欢了。嗯，这耳坠长得丑，我不喜欢。但是我觉得它很适合你。你看，这个耳坠戴在他原本的主人的身上，就是般配。老公，你真讨厌！我都说了我不喜欢了。我要冷静，他到现在都只是试探，一定没有证据。江淑华，我还真的挺佩服你，死到临头还能嘴硬。老公，你捏疼我呀！讲出话，的确很聪明，比聪明反被聪明误。有的时候，巧合太多也是破绽。我要去找奶奶，你欺负我！奶奶，讲出话，当初你暗中算计偷袭我，拿了我祖传平安扣，你还扒，扒了我的衣裳。我脸上写字种种罪行，你觉得奶奶保得下你吗？我最后再问你一遍，你伪装嫁入秦家到底意欲何为？谁派你来的？你刚才到书房到底在找什么？阿公，是我顶，你放开我！这死变态真的要弄死我，我只能暴露身份了。好，你以为你之前掩盖了马虎的红痣就没骗得过我？我倒要看看你能骗几时。糟了，刚才洗澡冲掉了钥匙，我忘了重新涂抹。狗东西，你去死吧！流氓！啊，你个狗！流氓狗，讲说话我不傻呀。糟了，不傻了。当然不傻，外婆说了，初花是最聪明的。外婆说男生看了女生的身体后就是臭流氓。我要去找外婆，我不要跟臭流氓待在一起。拿我当傻子呢？啊，不是，别动。糟糕，要被这死变态看到我耳后的红痣。老公，你怎么吐血了？老公，老公，你吐血了！老公，想说话，全世界只有神医能救。你知道他在哪儿，对吧？我真的不知道谁是神医呀、啊！
死变态，人都快挂了，还不忘试探我。他不是神，就算他是，我曾经再三威胁过他，他也未必会救我。老公，滚出去！老公，老公，淑华就在这陪你，哪也不去。我不需要你可怜我。啊！你死变态，你是搞的呀？牙这么尖，痛死我了！我告诉你啊，我要不是身为医生，不想眼睁睁的看着你死，你就是尸体了，你知道吗？死变态！以后再欺负我，我真扎死你！哎呀，我琪琪姐，谁？啊！该死的女人，你给我起！你亲爱的老公，你还难受吗？呀！怎么有？江初化真的不是车上的女人，也不是神医，但昨晚我毒发却比以前缓和的都快，跟她一定有关系。把周医生给我叫过来。死变态，本神医就是不给你看病，气死你，气死你！爸，秦墨锦今早叫了医生。下的毒气作用了，去看看，一定要保证谁也救不了他。秦墨锦，听说你快要死了，你可真是个扫把星啊！15年前克死你爹妈，现在连自己都要被克死了。哟，这就急了。我说的可都是实话。我要是像你这么晦气，早就没脸活在这世上了。哦，对，都忘了，你本来就是个快死的短命鬼。好大，小傻子，你居然敢泼我！大坏蛋，让你诅咒我老公，我告诉奶奶去。我呸！小贱人。真以为奶奶是你的保命符吗？要不是因为15年前那件事，你也配嫁进我们秦家？什么15年前？外公就是15年前死的，秦墨锦的父母也是，难不成中间有隐情？15年前，爸妈去世那年，秦家和江家订婚，难道这其中有什么关联？还不就是？住口！闭嘴。一些陈年往事就不要再提了。正因为是陈年往事，我才好奇，不如大伯仔细讲讲。不重要，没什么好说的。不重要，究竟是不重要，还是大伯心虚？敢说呀？你这是吵什么呢？这是。啊，没什么嘛，我们只是听说墨景病了，我们来看看。行了，墨景现在需要静养，你们不要打扰他。墨镜，你多喝点汤，补补身体，好好休养啊！谢谢奶奶。奶奶，为什么秦牧刚才会说，要不是因为15年前的事情，淑华就不配嫁到秦家了？淑华，你可别听秦牧那个混账胡说，你可是奶奶选中的孙媳妇儿。那奶奶，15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呀？他为什么也这么关心15年前的事？都是些陈芝麻烂谷子的事儿了，没什么好提的。你好好休息啊。哎呀，老夫人啊，您给二少当汤药当错了。二少喝的是补身的药。什么？亲眼看着秦奶奶擦眼泪离开老人家了，真没想到。
林国栋给辞了，皇城大花轿，这纸条上为什么会有外公和妈妈的名字？秦国栋，难道这前两个名字是秦墨景的父母？糟了，这么倒霉的吗？我这边加信息。你在干什么？我就是想找个故事书看，不小心把书遗忘了。不小心，还是故意的？老公，我不是故意的，你不要生气好不好？你擅自闯进这间房间，还把这里搞得一团糟，你怎么能不生气呢？嗯，老公，奶奶说你要休养身体，你生气奶奶会不开心的。这么害怕奶奶不高兴啊？那不如我们要个孩子，奶奶一定非常开心。什么？怎么，不愿意吗？生孩子？说话听不懂，死变态这是要对我下手，傻子你都不放过。不懂是吗？没关系，我教你。我这糟了，奶奶在补汤里下了药。老公，你怎么了？这死变态居然能中了催情药。你碰我，滚出去。他不想让人碰，那我就故意碰你，恶心你。老公，你不是说要教舒化生嫂子吗？我不是在这个小区吗？哎呀，放手！老公，你对你好好呀，你的心在里烫烫的。你怎么了，老公？这可是你自找的。不是，糟了。不是我后悔了，我不去了，你放开我，放开我，不去，现在不去了，晚了。老公，你怎么停掉呀？闭嘴！让你耍流氓！刚才那个穴位摁下去，这辈子都当太监了你。老公，你还好吗？老公，老公，老公，哎，老公，你不是要叫出破生宝吗？你这是要去哪儿啊？滚！哎，老公，忙完了哈。初华的父亲送来的那个生日晚宴的请帖，你就带着初华过去呗。好，我知道了。哎，等等我呀！木槿喝了补肾汤，怎么还这么快？哎呀，不会是不行吧？老公，哎。诸位，借这个良辰吉日，现在我宣布，华鑫集团正式更名为江氏集团，我的女儿朱月将成为下一任继承人。三，我不同意。华鑫集团明明是外公妈妈留给我的，你们抢什么抢呀？怎么又冒出来一个继承人？江家这是发生内讧了呀！这个女人说她是华鑫集团的，难不成江家霸占的是别人的产业？不好意思啊，诸位，这是我大女儿江初化，小时候她脑袋受了伤，所以经常胡言乱语。原来是个傻子啊，怪不得会把继承权给她销毁了。一个傻子还想跟我们聪慧大方的舒月小姐争夺继承权。真是可笑！
老公，他们要抢我妈妈的东西，快帮帮我好不好？你想让我怎么帮你？早知道该不为了你这个小傻子。你帮我把妈妈的东西拿回来，好不好呢？不好。为什么？不感兴趣，自己的事情。啊，我倒想看看你面对母亲留下的产业被抢夺，会不会选择暴露身份？我就知道这个死变态不会帮我的。还好呀，早有准备。不好意思，诸位，让大家见笑了啊！确实是见笑。诸位。据我所知啊，这华清集团是唐老先生一手创办，并以自己女儿唐华清的名字命名。所以江总，你是哪儿来的权利啊？把属于前妻公司的继承权交给现在妻子的女儿？你这是那天接我们见神医的人，居然是他站出来帮江总。这位先生，唐老爷子和唐华清女士已经去世，而我的父亲作为唐华清女士生前的配偶。继承公司是很正常的，外界都知道了。唐老先生和唐华清女士15年前离奇去世，江初化也突然吃上，那我是不是可以合理猜测，这些意外都是你们干的？江初化的外公和母亲也是15年前去世，我父母的死，江初化外公母亲死，还有江家和秦家的婚约，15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我这里有一份唐老爷子将华清集团转让给我父亲的协议，应该够了吧？你那个是假的，妈妈说只跟初化签过。准备的倒是挺充分的，这个真不像真。那你的协议呢？现在不在我身上。我说初化，你不能仗着你脑子不好就一直撒谎呀！我们江家可丢不起这个人。撒谎丢人的是你。魏老爷子，您怎么来了？滚开！那忘恩负义的东西！爷子生前对你不薄啊，甚至还从未公开过你入赘唐家的事情。初化选你姓，可你却婚内出轨。现在唐老爷子和华清丫头不在了，还想把那唐家财产，还要不要脸了？什么？江总居然是入赘唐家？以前从没听说过。一个上门入赘的女婿，还惦记人家家产，这不是狼心狗肺吗？魏老爷子，华清集团不是转到我的名下了吗？我华清丫头去世前，就亲手将华清集团转让给了初化，协议就放在我这里。你们拿着一份伪造的协议，你敢抢属于初化的东西，就不怕遭天谴吗？江初化这个小畜生，我早该掐死他了！我怎么感觉江初化这几天好像不太对劲儿？他的痴傻难道好了？当年的药是我亲手下的，他能活着都算他命大，不可能治好。可华清集团本来应该是我女儿舒月的才对，现在被这个小贱人抢走，我们江家的名声都让他给毁了。现在最重要的是把公司的股份给拿回来，等过几天大家把这事儿都给忘了，我就把江初化单独约出来逼他签字。老大，恭喜你成功把唐阿姨的公司夺了回来。刚才江家人的那个表情真的是太绝情了。没了华清集团，江家人肯定坐不住，这样才能吊出母亲的下落。未央，今天多谢你了。哎，好说。哎，不过老大，我总觉得今天秦墨景看我的眼神怪怪的。秦墨景，走了。哎，老大，等等我。魏老先生，魏老先生，
今天感谢您替我的妻子出化解围啊。我跟出化的外公啊是故交，出化又从小命苦，我能做的也只有这些。能娶到出化也是不幸，之前出化还有神医的药，怎么神医之名能够去传达？魏老爷子曾经重病被神医救治过，又跟江初化相识，如果江初化是神医，那他一定知情。那当然，初化他。哎呀，林先生，又见面了。哎，您刚刚跟我爷爷聊什么呢？魏耀是魏老先生孙子。刚才跟老爷子聊了一点关于神医的事儿，不过不打算说点什么吗？老公想我说什么呀？糟了，死变态恐怕已经知道我的身份了。难道秦墨锦不知道出化是装傻，更不知道出化是神医？秦先生跟我说，出化用神医的药救了他奶奶啊。所以特意找我牵个线，想感谢一下神医。我老公一直在找神医呢，魏爷爷，你可得帮帮我老公呀！原来秦墨锦是在这儿。爸，我听谁说今天江家宴会上，江初化那个小傻子居然获得了华清集团的继承权，岂不是秦墨锦争夺我们秦家产业的助力又多了一分？他死在外面。秦墨锦，我去杀害我老公。秦墨锦。滚！老公，老公，哎，老公，你流了好多血，秦墨锦，你流了好多血，你没事吧？我没事，你干嘛给我挡道？万一你死了怎么办？淑华哪儿也不去，就在这陪着你，我去杀害我老公。我也不知道，可能是中风吧，大概。是觉得没有你这个小傻子在一旁捣乱，日子无聊吧？秦墨锦，老公，秦墨锦，墨锦，是谁追杀你？查到了吗？还在调查。墨锦，要不然你就别。说话，墨锦受伤了，你要好好照顾他，知道吗？我知道了，奶奶。老夫人是怎么了？我怎么觉得她好像不想让秦墨锦继续查呢？老公，你不觉得奶奶刚才很奇怪的吗？你与其操心奶奶，倒不如操心操心老公。走，帮我洗澡。哎，不不不，我不会洗澡的，要不还是算了。不会就学。我要睡觉了，我不。你跑去。蓝色雾，再不走就来不及了。去哪儿啊？外婆说，男女是说不清的。哦。那外婆有没有跟你说过什么叫非礼勿视？我什么我？我姓穆拉。Put my hands around your shoulders. That's the way that I hold you. I could lay with you.
forever, baby. 这死变态，身材还挺好。够了吗？哥，这不是医生给伤患包扎的手法吗？糟了，习惯了。冷静，过来，帮我擦身。老公，你这身上怎么这么多伤口啊？看来这死变态以前过得很凄惨呢。我的事不要管，不管就不管。哎햇살이좋은하늘을고백해아눈을라고눈을너무더워别乱动别乱动你我救他我救他我救他救他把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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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把I'm telling the truth. 너에게가는주看来是你想多了。老公，你真讨厌！我不要跟你玩了。我耳后的药水遇水三分钟后就会失效，还好跑得快。虽然你人挺狗的，但看在你救我受伤的份上，我就大发慈悲的替你解了毒吧。睡觉。疼。疼。怎么会？明明没有毒发，难道只是做噩梦？你这个变态，你还会做噩梦呢？정말우리만나야했을까대답을할수가없어妈妈，妈妈，你醒醒，你别睡了。다시사랑한다는말을할수가있을까너를버리고버려도결국너로세워져아무리지우려몸부림쳐봐도불치병처럼내몸안에퍼져가는이사랑을막을수가없어 yeah.더이상발걸음이안떨어져서공醒醒醒醒醒醒老公你醒了你还有什么不舒服的吗刚才你一直都在这儿吗是啊我一直在这儿呢不仅仅你如果你刚才听到了什么看到了什么不准说出去老公你这样有好些吗江淑桦你这样就不会做噩梦了淑桦会一直陪着你的睡吧江淑桦不要以为有这种手段能讨好你这种温暖好像很久没有感受过就这一次我只是纵容这个小傻子奶奶老公昨天晚上做噩梦了可痛苦可痛苦了梦中还一直喊着爸爸妈妈这是为什么呀是秦家对不起墨锦为什么对不起啊都是些陈年旧事还是不提的好淑桦墨锦啊从小受了不少的苦。他的性格呀看起来冷漠。其实啊他是很重情义的。你们是夫妻
奶奶希望啊，你对他好点儿，让他别那么苦。奶奶，您就放心吧，我肯定会对老公很好的，很好很好很好的。看来秦墨景父母的死绝对不是意外那么简单。正好我想去看看墨景，你陪我一起去吧。嗯。管家，墨景现在在哪儿啊？锦少好像去了地下室。锦墨景，你这个小贱种，居然敢对我要死家，我绝对不会放过你！我这狗命该活了！你们这是在干什么？秦墨景玩的够花呀，看来他对我还是挺仁慈的。小傻子怎么会过来？见到这么血腥的场面，会不会害怕？奶奶，奶奶，奶奶，你快救救我！他杀了我！昨天派人杀我的就是秦墨，这个就是秦墨联系杀手的所有证据。好啊你，原来是你这个大坏蛋，还不来你说什么？秦墨，奶奶，你说什么？况且秦墨现在还好好的，他没死，他今天真的要杀了我，奶奶。墨景。确实过分了，奶奶，是秦牧要杀我，我反击呀、啊！就算你大哥有错，你也不能这样毒打他呀！秦墨景，你看看你现在这个暴力血腥的样子，你还像个正常人吗？秦奶奶平时不是对秦墨景很好吗？为什么会突然说这么过分的话？奶奶。但如果昨天晚上死的是我，算我活该，对吗？奶奶不是这个意思，你和秦墨是兄弟，你们应该和平相处。我已经教训过他了，这件事儿啊，我看就此打住吧。走。警告过你，叫你不要招惹墨景，你是要气死我吗？秦墨景那个畜生，本来就是我们秦家养的一条狗，一样都是野种。闭嘴！你居然为了那个畜生打我！我记着，以后这句话不许再说。墨景就是咱们秦家的孩子。他是你的亲弟弟，你要善待他。奶奶，你别忘了，连你这条命都是墨景给的。为什么不说话？怕我吗？也对，任何人见到这么血腥场面都会害怕。害怕就赶紧滚，别在我面前。老公，你伤口裂开了，疼不疼？刚刚我差点打死秦牧，你不害怕吗？可明明是他先动手的，他是大坏蛋，就应该受到惩罚。老公，不管别人怎么想，初化都会永远站在你这边。老公，不管别人怎么想，初化都会永远站在你这边的。江初化。记着你今天说的话，如果被我发现你骗我，我一定活剥了你的皮。江初化，不管你是真心还是假意，你都必须留在我身边。
老公，景少中毒多年，再也找不到神医，恐怕活不过两个月了。其实，秦墨景也挺可怜的，只是银针解毒见效太慢了，他确实没有多少时间了。要不我暴露身份救他？啊，不行，万一被他知道，车上偷袭他的人是我，又能弄死我怎么办？喂，灰阳，帮我办件事儿。一周后，我要以神医的身份见秦墨景。天大的好消息！神医开了一个上门问诊的活动，我抢到了唯一一个预约名额。秦哥，你身上毒终于可以解了。预约在什么时候？就在下周。安排一下，把这个名额给奶奶。景哥，老夫人的病情已经控制住了，只要细心调养就好。你不一样啊，你再耽误下就会死的。按我说的做。我，好，我知道了。讲出话呢？喂，周啊，你一个人回来一趟，我也是你找你。哦，江家人，这是又要耍什么花招？西吕，你还知道回来呀？啊，爸爸，不是你让我回来的吧？国涛，你跟个脑子不好的傻子废什么话呀？少见人又过来！你现在马上给我把这份公司股份转让协议签了。要不是你，华清集团应该是我女儿舒月的才对。你是个什么东西？也配跟舒月抢？果然是成功。才不签呢！你公司本来就是外公和妈妈留给我的，只有强盗才会不要脸的抢别人的东西。小贱人，你敢骂我们？江初花，你就是个傻子，你也没有能力管理公司啊。你也不想华西集团在你手上被败光吧？你们都是坏人！不配给外公和妈妈留给我的东西，我就算是扔了，也不会给你们的。够了！真是要反了天了，江国涛。给我好好教训这个小傻子！你们要是敢打我，我就告诉我老公去！竟敢拿秦墨锦来压我，就算秦墨锦来了，抓也来打死你！谁打死谁？那我倒要看看江先生是怎么打死我的妻子的。老公，老公，你总算来了！他们刚才强迫我，让我把华清集团转让给他们，还说还不要打死我嘞！我害怕。别怕啊，秦少，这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中间肯定有什么误会。江先生是觉得我聋了，听不清楚你刚才说的话是吗？秦少，我姐姐脑子不好使的，你知道她有的时候难免胡言乱语。那你又算是个什么东西啊？我秦墨景的妻子，容得了你来论断场？秦墨景，这里是江家，你贸然闯入江家撒野，是不是有点太过分了？过分？你们现在能活着站在我面前，是恩赐。你，我最后再警告一遍，以后你们江家人再出现在初化面前，对他有半分不痛快，我就让你们死。不用不客气了。爸，欺人太甚，真是欺人太甚。妈，消消气，消消气。妈，你放心，这件事情我已经安排了。
江家人经常这么欺负你吗？他问这个做什么？他们经常不给我东西吃的，还打我骂我，我很讨厌他们，但是我又不敢哭，我怕外婆会难过，所以每次我都跑到外公给我种的大树底下跟我外公告状。你乖一点，江家的仇我替你报。我的小傻子，只有我能欺负你。老公，你这是在哄我开心吗？你想多了，这两天表现不错，是奖励。啊呸！还奖励他有一道狗呢。不过，这死变态刚毒发完就跑来给我撑腰，好像也没那么讨厌了，是吧？至于江家，是时候给他们添把火。先生，有人发过来一份文件。你既然背着我勾搭别的男人啊！我没有，老公，我真的没有。没有，哈！连把你的丑照勒索我50000万了。不是的，郭涛，我那天也是被江家的竞争对手给算计了，我是清白的。爸，妈是绝对不可能背叛你的，这一定是竞争对手的圈套啊！现在最重要的是凑齐这50000万。我们江家不能再遭受别的打击了，啊！是江初花那个贱人有人罩着，我根本骗不过来。江初花你没骗不过来，他还有个外婆吗？小傻子跟那老东西相依为命，肯定听他的。这件事情交给我来办。你要是办不好，我饶不了你。你都结婚这么久了。说话能动的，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啊？奶奶，说话的肚子又不会唱歌，怎么会有动静呢？你可不能担心，说话单纯不懂事，你就不能努努力呀、啊？这个事儿，还是先不要着急。我什么时候才能抱上重孙子呀？从今天开始啊，你们俩呀，都得每天喝补汤，直到出话的肚子啊。怀上为止。你哎呦，老公，你干什么呀？再大点，配合我。叫啊！老公，你让我叫什么呀？初华听不懂。我问你是不是？老公。要不你叫人家怎么叫呗？你反正你现在不行，我对外人生又是个傻子，就算有人偷听，丢脸的也不是我。小傻子，可是你找他？我就知道，初华这么好的性格呀，你就必喜欢。现在看他们感情这么好。算是放心了，老夫人，你这样偷听二少和二少奶奶，怕不太好吧？哪有不好？你看我这老胳膊老腿的，我容易吗？我这还不是为了我那即将到来的重孙子做努力呀、啊！哼，老公，奶奶好像已经走了。奶奶走了不是更好？更没人打扰咱们了。老公，你是要和初华玩什么宝宝的游戏？来呀，死变态！对着眼，谁怂谁是狗！你做梦！我不会给你任何占便宜的机会的。哎，流氓，谁占谁便宜啊？吃亏的明明是我，好吗？为什么会有上一番？
发呀？为什么现在看上去却跟毒发是一样的痛苦？老公，你别怕，我去叫医生。别走。别走。你好了就好了。老公，你别怕。为什么每次发病的时候，只要靠近他，你就会觉得好受很多？老公，到底是谁给你下的毒啊？你对这个问题很关心。当然了，要是让我知道谁这么欺负你，让你这么痛苦，我一定会偷偷给他下两个药的。你压到我伤口。嘿，刚才闹着人家的时候怎么不这么说了？不过紫冰她好像是故意转移话题，难道她跟秦家有关？楚华，昨晚跟莫锦过得怎么样啊？开心吗？奶奶，昨晚怎么了？是奶奶，楚华她脸皮不好，就不要再追问了。悠悠，你瞧瞧，这刚一结婚呢，就知道疼人了。他哪里是疼人呀？分明是担心自己不行的事情暴露。老大不好了，你外婆失踪了。老大不好了，你外婆失踪了。去哪儿了？老公，我外婆失踪了，我要去找她。知道去哪儿找？我失踪一定跟江家有关，但我现在是一个傻子，我没想到这么多才。我不知道，等会儿，朱华找外婆了吗？梦静，你快想办法帮帮朱华呀！梦静，他就这样子。想知道你外婆在，就一个人过来。小贱人来的还挺快呀，你把我外婆藏哪儿了？外婆，我就知道你这个小贱人跟那老东西相依为命多年，肯定会眼巴巴的过来。小贱人要是想让这老东西活着，就赶紧在协议上签字，否则我杀了他。你们不要伤害外婆。小贱人，你撒了什么？当然是能让你乖乖听话的药。用外婆威胁我，就你以为这种能操控心智并且能让人失去等人记忆的药，就是给你们江家人准备的？过来，跪下。雪更娇。外公的唐晨15年前到底是被谁害死的？是秦家人。但是你当年到底达成了什么样的心？秦墨锦的父母双亡又是怎么回事？说。药粉什么那些浅显的问题，太过隐蔽会让中毒者有防备。我也快醒了，你把我妈藏哪了？我妈呢？还在。老大，秦墨锦马上就要找到你那边了。该死，怎么偏偏在最关键的时候？不行，我现在还不能在秦墨锦面前暴露。柳阿姨，干嘛给我跪下呀？该死，我怎么会给这个贱人跪下？我是抽风了不成？
少废话，赶紧在协议上签字。我不签，我绝对不会把妈妈的东西给你的。我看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锦上，没事吧？我没事，老公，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救我的。看来江家并没有把我的警告放在眼里啊。锦上好，我是一时糊涂，我刚才就是跟初二开个玩笑。玩笑，好啊，那我也准备跟你开个玩笑。啊啊啊！不要不要，锦上，刚才就是这只手要扇出画巴掌的，对吧？躲下来，喂狗。不要，不要，锦上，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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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锦上，我求求你。江淑华，我不是让你乖乖在家等着吗？谁让你管的？死变态，这是在关心我吗？是刘阿姨让我一个人过来的，她说我要是不过来，他们就打外婆。你面对刘慧和那么多保镖，点伤都没有？一个傻子，能在这么危险的情况下周旋这么久？他们逼我签协议。我不愿意，他们就骂我嘞。这样，然后，他们要打我的时候，老公你就来喽。就这么简单？老公，你好厉害，你是初化的苏心，我喜欢你。再说一遍。死变态上瘾了哈。你是初化的苏心，我喜欢你。就这话。嗯哼。你说的这些话。有几分真心实意。哎，切！哎，江楚华，外婆，您今天可真吓死我了。好在我老公啊，及时救了您。锦上，今天真是麻烦你了。楚华是我的妻子，她的事自然要管。哎，我老了，也护不住楚华了。以后啊，楚华还要多多拜托你了。会的。外婆，我怀疑外公的死跟秦家有关。唐家和秦家以前并无接触，但是自从张国焘霸占了华兴集团以后，签下了几笔来历不明的大订单。我外公和秦墨锦的父母都死于15年前。看来想调查外公的死，得先从秦墨锦父母查起了。楚华，我看秦墨锦还不知道你是假装吃啥，我怕万一你被发现。金哥，我已经查到了，当年你父母车祸当天，秦墨涛确实出现在附近，不过年代太久了，已经没有任何监控。继续查。好。哎，对了，金哥。按照你之前的吩咐，刘慧已经被剁了手，扔在了江家别墅门口。你是吗？江家人的那个精彩的人的场所哪里？江家学过了规矩，建议亲自教导。哎，景哥，你对你家那个小傻子挺上心的啊，又是帮他找外婆，又是帮他出气，咋喜欢上你？你是初化的福星，我喜欢你。你觉得可能吗？我是看他是个傻子，都怕娃娃。嘿，死变态狗男人，亏我还觉得你最近像个人呢。原来是留着我逗我玩。走了。等我找到了妈妈报了仇，非要带着外婆和妈妈离你远远的。呸！怎么了，景哥？没事。我的手好疼，江楚华这个小贱人，我早晚要杀了他！闭嘴！让你去威胁江楚华，你非但没让他在股份转让协议上签字，他外婆这个筹码也丢了。
一点小事都办不好，我怎么会有这么废物的母亲？爸，奶奶，现在不是追究责任的时候。江初化有秦墨景护着，这条路行不通，我们只能去找。可我听说，秦墨景最近一直调查当年真相。 还和当年的事情有些瓜葛，那就利用昙花清逼迫江淑桦交出公司股份，然后将他们母女俩一起解决。只有死人才不会暴露秘密啊！我去办，这次。 这让唐花青松口。哎，我今天要一个人睡。为什么呀？当然是因为姑奶奶现在不想看见你这个渣男。电视机上说了，男生女生是不可以在一起睡觉的，这叫耍流氓。咱俩是夫妻，睡在一起合理合法，懂吗？就。 哎，你今天闹什么脾气啊你？不怕你过来，你跟我说实话，今天你在医院是不是听到什么？我听见你说我脑子不好，留着个牙逗我玩，骗我。一句戏也罢，而且本身就是个小傻子嘛。 说话才不是傻子呢，说话最讨厌别人说我是傻子了。反正我讨厌你，再也不喜欢你了。不允许你说不喜欢我，为什么听见这小傻子说我讨厌，我心里会这么难受？真这么生气啊？我给你道歉。 什么？你再说一遍。死变态给我道歉，他吃错药了。我已经说过了，而且刚刚你也已经听到了。嗯，电视上说，道歉要心诚。老公，你心不诚哦。讲出话。啊，好了好了好了，那我就勉为其难的原谅你了。看在你给我道歉的份上，我就继续帮你解读喽。 老大，张家人那边有行动了。也是时候该收敛。哟，这不是当年的唐大小姐吗？怎么现在变得这么狼狈，连街边要饭的乞丐都不如？对，你们那个畜生江洪涛，当年害死我父亲。 霸占我唐家产业，又把我囚禁，折磨十几年，你就不怕下地狱吗？给我闭嘴！我跟国涛才是青梅竹马的一对，要不是你们唐家有钱，你也配嫁给他？是你占了原本属于我的位置。 那个小畜生女儿占了我女儿数月的位置，不许你侮辱我的初花！你们不知道吧？你的宝贝女儿，10年前被我喂了毒药，现在成了一个傻子。 不过这也怨不得我，谁让他是从你肚子里拔出来的贱种！畜生，你竟敢伤害我的初花，我要杀了你！畜生，我警告你，马上把江初化手里华金集团的股份转让过来，否则我弄死你们母子，让你们在地狱里团聚！
我倒想看看你打算怎么弄死我呀。江初画，你怎么找到这儿来的？初画，这当然是要感谢你的带路。初画，初画，怎么着？一个傻子，就算找到这里来又有什么用？既然你自己送上门，那就别怪我不客气。刘慧，睁大你的狗眼给我看清楚了，你自己更像那个傻子。是傻正好了，不对，你一直在装傻，你骗我们。是又如何？这么说，你是故意在我女儿即将继承华清集团当天闹事，偏在餐厅里阴我。扒了我衣服的人也是你，小畜生，你居然这么耍我！要怪只能怪你自己蠢，活该被我耍得团团转。贱人，贱人，给我抓住他们！竹花，妈妈在这儿，妈妈保护你。妈，你快走！我已经长大了，可以保护自己，我也可以保护你。我倒要看看你有什么本事。竹花，你又跑到哪？妈的手，剁下来！江淑桦，江淑桦，警官，出什么事了？警官，给我立刻去查刘辉的位置。好，马上，快去啊！好。不允许你有事。不可能，你的身手怎么那么好？你不知道的事情还有很多。刘辉，你欺辱我妈妈，虐待我多年。这些债是时候该还清楚了。给我吃的什么？我的伤都好疼。给我解药，给我解药，给我解药，给我解药。你放心，这种药不会致死，但会让你比死还难受。想不要解？就告诉我，当年你们到底怎么谋害死我外公的？你做梦！我就是死也不会告诉你，小畜生！我要杀了你！不说话！完了，他不都看见了吗？老公，你怎么来了？我若不来，怎么能看到这么精彩？是。老公，你在说什么呀？江初画，事到如今你还在演戏，你是去装疯卖傻混入我秦家，混到我身边，你真拿我好糊弄吗？老公，你先冷静一下好不好？冷静什么？等冷静下来，继续等你编瞎话骗我是吗？最恨的就是欺骗。老公，我。最后再问你一遍，装疯卖傻加入秦家，混到我身边，到底意欲何为？江初画，你去死吧！江初画，从你这张嘴里说出来的话，都有几分是真的？妈。能够活着看到你已经很开心了。这十五年我一直在想我的初画会长成什么模样呢。啊，真好，初画长大了。妈，对不起，都怪我不好，这么多年才找到你。当年关于外公的事儿你还记得多少？江骨涛是跟秦家人合作害了你们吗？江国涛来折磨我的时候，说漏嘴过，
说是秦志远跟他合作，听说是江国涛帮秦志远办了一件事情，秦志远就帮他对付我们唐家。你安心养伤，这笔债我来讨。楚华长大了，楚华，外公的仇虽然要报，但是你的安全更重要，知道吗？嗯。为什么看着小骗子哭得这么惨？我一点好气都没有，我甚至不舍得他掉眼泪。老公，我警察，江小姐，现在没有人打扰我们了。我之前问的那个问题有答案，是主妇卖傻嫁入秦家。何为啊？不管你信不信，我家到现在没有任何的阴谋，也不是故意隐瞒你的。我只是想知道十五年前外公死亡的真相。假装去世，一直瞒着我母亲。春花今晚回来说，神医寄来药，治好了他的痴傻，我曾孙子肯定不远了。秦生，你叫老公。老公？继续。我不要。奶奶站在门口，听到点动静都不会走的，乖，接着叫。人走了，我起来。电话响了，电话响了。有事说。靖哥，你怎么突然间这么大火气啊？月球不满？再多说一句废话，我剁碎了你！开个玩笑嘛，靖哥，东西已经给你准备好了都。跟我去个地方。你大晚上带我来墓地啊？这是准备杀了我九弟梅了？哎。这是我的父母，他们十五年前死于车祸，就死在我的面前。爸爸，你就是别睡了。爸爸，一直都在追查真凶的下落，想要给他们报仇雪恨。不过，最近我找到一些蛛丝马迹。是谁？江国涛。这么说来，你父母的死和外公的死确实有瓜葛。我母亲说过，是江国涛害死了外公，跟他合谋的人就是你大伯秦志远。果然是那个畜生。秦慕晴，既然我们的敌人是一致的，合作吧。合作可以，是你给黑大龙和这样的想法。那天晚上车上的是你不是？
什么车上的女人？我怎么听不懂啊？该死，秦墨京怎么还盯住这点不放呀？要是我现在承认，他一定会剁了我的。哦，不行不行，这个马甲我死都不能暴露。你不是神医？我当然不是了。江初画，你保证你不骗，不让我发现你骗我的话，我……哎呀，你一定把我皮剥了，活剥了！行行行，我知道了。哎，你原来这才是你本来面目。啊，去！大晚上的出来，就不知道给自己加一件衣裳了。长脑子了吗？那景少，请问我们可以开始合作了吗？重叫一遍，叫老公。老公，请问我们可以开始合作了吗？确认目标，这是第一步。说到底，我们并没有实质性的证据。得想一个办法，让他们再次联合起来。我有一样东西，或许可以派上用场。啊！啊！江初花这个小贱人，就让他把照片发到网上去。我要杀了他！我要杀了他！闭嘴吧！东西和唐华清两个这么好的筹码，一个我弄丢了，我怎么全你这个蠢货？他，你怎么能这么说我？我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呀！况且，况且谁能想到那个小贱人江初花这么有心机，装疯卖傻这么多年，我们全家都让他给耍了。爸，妈说的也有道理。江初画装傻蒙蔽我们这么多年，可见他心机深沉。要是被他发现15年前那件事儿，我们江家一定会有大麻烦。哼，这个小畜生，要是跟秦墨景联合，那我们江家可就全都完了。我看还是找秦先生去商量一下对策。我考虑一下。啊，顾总，淑云，你说你爸爸怎么能这么对我，居然还要跟我离婚？我这么多年跟着他容易吗？我妈，我知道你难。如月，我就知道你心里是向着妈妈的。妈，你为了我能牺牲多少？我为了你，当然什么都愿意牺牲，包括生命吗？如月，你什么意思？妈，你现在就是个残废。丑闻满天飞，你活着只会影响我懂吗？倒不如用你这条命最后再帮我一次。你放心，我一定会感谢你的。江淑桦，你个心狠手辣的小畜生，竟然敢毒杀你继母！他们打死你！滚！你，江家人真真大胆，当着我的面动我的妻子！秦少，你可不要被我姐姐给骗了。她先是强行装傻这么多年，后来又强行给我母亲灌下毒药，害死了她。她就是个杀人凶手！哎，
宋思月，造谣可是要有个证据的。你说我杀了你母亲刘慧，证据呢？这就是证据。江淑桦，你从小就狼子野心，霸占了公司，撵走了你父亲，多次辱骂我和你妹妹，现在又杀害了你继母，真的养了你这么个小畜生！闭嘴吧，老太婆，伤我自己脸上贴金了。江家对我没有养，只有抹杀。大家都看到了吧，我姐姐平时都是这么欺辱我们江家人的。哎呀，这个女人简直心狠手辣呀，连自己亲爸都敢骂，杀人犯还这么猖狂，不怕天打雷劈呀？给我闭上嘴！怎么，景少，你是想以权压人，掩盖江淑桦杀人事实吗？话别说的太早了，我确实给刘慧下过药，但是那种量并不致死。我怀疑刘慧的死另有蹊跷，我要调查他此前待过病房的监控。你明知道监控早就被销毁了，所以故意这么说。嗯，你们设计的有点全面哈。江淑桦，现在人证物证都俱在，我这个做父亲的居然缺你门户，我打死你！敢！今天谁敢动我妻子一下，我让他横着出去。秦墨锦，放肆！现在江淑桦杀人已是事实，秦家容不下一个杀人犯做媳妇儿，赶紧给他离婚，让他滚！如若不能，那你就和他一起滚。想清楚了，从今以后，秦家的东西再跟你没有半分钱的战争。我滚出秦家，失去所有继承权，秦家那点家底可就全便宜您了，大伯。你这是什么意思啊？我是为你好，为秦家好啊！哎呦，大伯，您这么匆忙的赶过来，都不听我辩解的，一口就咬定我杀人，还有牵连我老公的，很难不让人怀疑你就是跟江家串通好了的。闭嘴！你这个杀人犯，你有什么资格来质问我？啊呸！如果我不是杀人犯呢？监控都没了，你当然不会承认。你们真以为没了监控，我就自证不了自己的清白了是吗？反正该钓的鱼已经上钩了，不如我就暴露神医的身份，验尸自证。谁说我们能拿出监控啊？这是刘慧生前在医院中恢复的监控画面。不可能！竟然亲手杀了你们母亲！你们江家人果然是一脉相承的冷血无情啊！天哪！这江淑月平时看着文静大方，没想到心思这么恶毒，杀掉自己母亲，嫁祸姐姐。就是像这样的蛇蝎女人，这样一看，我觉得江淑月比不上江淑桦。这监控一定是假的。假的？那就报警来验一验吧。不要！为什么？你心虚了，江淑月，你刚才诬陷我的可不是这副嘴脸。既然你那么想让我进去，倒不如你自己进去试试。哎呦，楚花啊，刚才是奶奶冲动了，这件事情一定有误会。好歹你和淑月是姐妹，何苦隔街杀绝呢？哼，我可没有这样一个杀人犯的妹妹。对不起了，奶奶，我不能再帮你们了。是你逼着我害死了我的母亲，我拒绝过，但是你用性命逼迫我，我是逼不得已。你在说什么？江淑桦现在处处要逼死我们江家，我是江家唯一的血脉，我活着，江家才能翻盘。我们江家有你这样的孙女也是了不起呀。没错，是我逼迫出月杀死的刘慧，然后再嫁祸给江淑桦这个小畜生的。大伯，目前这个局面
满意吗？那是什么意思啊？字面意思。大伯这么着急对付我，不就是怕我查出当年父母的死因吗？你爸是我弟，你胡说八道什么呀？我根本听不懂你在说什么。现在能确认，他就是15年前与江国涛谋划害死你父母和外公的人。接下来就是要寻找证据。交给我吧。初化呀，才刚治好了痴傻病症，我下午啊也要去看看神医。最近家里的喜事啊是越来越多。哎，对了，我还让人呢、给神医准备了礼物，我现在啊，赶紧去八宝罐。哎，奶奶你慢点儿。想什么呢？既然我和秦墨子已经是合作关系了，倒不如把神医这层身份透露给他，也方便我替他解毒。秦墨景，其实我就是那天……我去接个电话。算了，等下午去玉兰餐厅，再悄悄给他个惊喜也不错。哎，初化。你去哪儿啊？马上要见神医了。我临时有点事，你们先去吧，我走了。哎，你景哥，咱们该出发了，要迟到神医又该跑了。行，走。没事，女士，不好意思，是我没有管住我们家小孩。啊，没事。糟了，这个颜料是可以洗掉的，用水泡半个小时，或用水敷半个小时就掉了。半个小时，半个小时，我还有10分钟就跟秦墨姐见面了。我，不好意思，没事没事没事。不行，我绝对不能以这么狼狈的面貌见他呀。哎，未央，那个，你帮我跟秦家说一下。金哥，魏先生说神医临时有事来不了了。来不了啊！不过神医说可以通过视频的方式线上看病。神医是受了伤了？神医，可以开始了吗？可以了。这个声音怎么有点熟悉？秦老夫人只要按照服药方调理1个月即可痊愈。多谢神医。这位秦先生应该是身中剧毒吧？神医的意思是我身上的毒能解？当然。太棒了，金哥，按照神医所开的药方只有2个月就可以和正常人一样健康了。没想到没想到有朝一日我能从地狱里脱身。没想到神医是个年轻女人，那当初给初化送药的那个老爷爷大概也只是跟神医偶然相识。我你个该死的畜生，怎么这么好命？你像是林中无定，神医都能被他找到，要是他能解了身上的毒，我们就更难对付他了。一定要在他病好之前想办法把他赶出秦氏集团。老公，怎么这么久才回？你脖子上这个伤，这个伤位置跟神医的伤痕几乎一致，就是刚才回来的路上救了个跌倒的小孩，被他划伤了吧。哥，魏先生说神医临时有事来不了了。啊，对了，初化，你就不好奇今天我面见神医的结果吗？神医怎么说呀？神医说我身上的毒能解。恭喜你，秦墨景，你要脱离苦海喽。不过神医今天把面见会诊改成视频会诊，而且巧合的是，神医脖子上的伤跟你这条伤痕一模一样。初化，你就没有什么要跟我说的吗？
糟了，没想到秦国竟也能这么贱。不过要不是路上发生意外，我早就把事情告诉他了。不如干脆坦白。秦墨镜，其实我就……嗯，我现在马上过去。哎，出什么事儿了？秦墨镜，老大，你看新闻了吗？秦氏集团多个工程都出了问题。秦墨镜，经你手牵的几个项目现在全部出现了重大纰漏，给公司造成了上亿的损失，就不该给大家一个交代吗？结果出来之前就着急忙慌过来质问我，我就说你放屁。秦墨镜，我告诉你，你不过就是我们秦家养的一条狗罢了，还真以为能够在秦氏当一辈子主人吗？你把嘴给我闭上。前几年秦氏集团经历重大危机，如果不是我紧割力挽狂澜的话，你现在可能还不知道在哪个地方要饭呢，哪还能轮到你这种混吃等死的废物在这里狗叫。你够了。墨镜啊，今时不同往日，不错，之前你是为秦氏做过一些贡献，但现在的重大损失也是你造成的，你应该承担责任。你就不配在这秦氏集团总裁的这个位置上了。你们也是这么想的？敬少，这次公司损失很大，负面新闻满天飞啊，的确是你的事情啊。我同意罢免秦墨锦，否则不足以平息众怒啊。秦墨锦啊，公司股东全票通过罢免你，你还不赶紧滚出秦氏集团？那就希望你们不要后悔。老公，让爸爸一会儿就好。秦墨镜，你还好吗？初华，我现在不是秦氏总裁了，什么都没有。不是的，秦墨镜，你还有我，我会一直陪着你的。多久？一辈子吗？一辈子吗？我好像真的想要答应他，陪在他身边一辈子。难道我打不通秦墨景电话就着急跑过来，是因为我喜欢上了他？为什么不回答？是不愿意，所以连一句敷衍我的话都不愿意说吗？秦墨景，我。不重要了，我现在不想知道他。我带你去个地方。老公，这个是我的幸运树，从小到大我所有的秘密都会跑来跟他讲，所以每次我都跑不到外公给我种的大树底下跟我外公告状。这就是你上次在江家受欺负以后跟我提过你外公给你种的那棵。我当时就是随口一提，没想到你竟然记到了现在。对我来说，被遗忘才是最难。我出生那年得了急症，差点死掉，外公就为我种下了一棵树，说能保佑我一生幸运。现在我把我的幸运分一半给你。楚华，愣着干嘛？快许愿呀，很灵的。过往的神灵啊，请聆听我的祷告。我希望秦墨景此后余生平安顺遂，远离病痛苦难，人生只剩下幸福欢愉。我前半生只见地狱，不信神灵，但今天我愿意相信一次，过往的神灵如果能听到我的祷告，我希望江初化余生平安顺遂，
我希望我所挚爱的这束光能真的永远留在我身边。江初画，怎么只有你一个人啊？秦墨景呢？哦，他是不是觉得自己都没脸回着秦家了？你要是再敢侮辱老公一句，我就让你这辈子都只能闭嘴。你倒是挺维护他的，但不过之前装傻子的时候，我怎么没发现你这张脸长得倒是挺不错。秦墨景已经是个穷光蛋，不如你跟了我。秦叶，嘿，收起你的狗爪子！再敢有不该有的心思，我扒了你这张狗皮！秦墨景，一个被扫地出门的废物也敢这么猖狂！我早晚要弄死你！能知道你父母当年的死因吗？你是谁？我是谁不重要，想知道答案就一个人到我发给你的地址。秦墨景，我就知道你这个该死的畜生一定会来。没想到吧，有朝一日你居然还能落在我的手里。当年到底是谁杀了我父母？看见了吗？就是你老婆江初画的亲生父亲江国涛，是他活生生撞死了你那对短命的爹妈。杀我父母的确实是江国涛，但真正的幕后主使是秦志远吗？你小子查的倒是够多呀，果然不能够再留你。我父生前最敬重的就是他这位大哥，哪知道啊，他这位大哥为了区区一个秦氏集团，居然做出如此丧尽天良之事。秦氏集团本来就是我和我父亲的，是你那个爹从中耍手，居然让所有的股东都偏向他，他该死。不过真正害死你父亲的人应该是你秦墨景才对啊。你什么意思啊？你这个将死之人，告诉你也无妨，我从小就患有疾病，怪只能怪你与我基因太过相似，最适合替我去试药。可是你那死鬼爹妈不同意，非要拉着你逃跑，不然也不会死得那么惨。秦墨景啊，我一直都想问你，亲眼看着自己的爹妈死在眼前，是不是很痛苦啊？你给我闭嘴！给我上，弄死秦墨景！对不起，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这秦墨景的大早上跑哪儿去了？起来也不见人影，连电话都打不通。糟了，他是不是出事了？喂，未央，你马上去给我查秦墨景今天的行踪，快去！秦墨景，等等我，我这就到。怎么会这样？秦墨，十五年前的血债，我今天全部讨回来。秦墨景，我告诉你，你不能杀我。你要是敢动我的话，我爸不会放过你的。杀你！我今天让你生不如死。该死！你这个傻逼！秦墨景，你不发了，老天爷都想让你死！秦墨景，你这个畜生，刚刚不是说要杀了我吗？怎么现在像条野狗一样被我踩在脚下？
啊，爷妈一样都是贱命，就活该死！你这样子，让你家三口死在一个敏感人的手上，下了地狱千万记得要感谢我！过来，把秦穆景给我杀了，我就让我爸把华清集团的继承权给你抢过来！啊！你去死吧！你敢谁敢动他？ 姑娘没事吧？没事，你说话我听知道。又来一个送死的，去，给我抓住江初化！你敢？秦墨景啊，你不是很在意江初化吗？今天我就要让你看到你最心爱的女人被我活活玩死！上！这。 这怎么可能？刚才是你说要杀了我老公的。啊！不要杀我！我知道错了。杀你，只会脏了我的手。我要让你下半辈子都痛不欲生，断子绝孙。啊！我为了什么？好疼！ 秦墨景，长本事了你！你明知道秦墨给你下套，你还往里面跳，你都不告诉我，你怎么不上天呢你？春花，别动！别生气嘛！哎呦喂，我哪敢跟您生气啊！您放心，等哪天呀、啊，万一您不小心挂了，我一定敲锣打鼓放鞭炮，立马换个老公去。江淑桦，你干什么？你这声音大是不是？啊，心口疼。 怎么会啊？多不是一直住了吗？青墨景，你炸我！我是真的心口疼，所以你不能说还气我，当真的。哪有你这样的，吵架没理就上。景哥，这是我不花钱能看的。忙着呢哈。我去打个电话。景哥，那个是嫂子的手机吧？有话快说。 景哥，秦志远和江国涛的犯罪证据已经收集的差不多了，咱们很快就可以制裁他们。做了15年的梦也该醒。景哥，你这个以退为进是真的高。如果不是你故意被他们赶出公司，引诱他们放松警惕的话，秦牧那个废物，他也不可能上钩。秦牧景，你是不是应该给我解释一下，什么叫做故意被赶出公司？出话。秦牧景。 戏演挺好啊你，亏我最近这么关心你，你看着我安慰你陪你散心，特别好玩耍，我特别有意思，是吗？淑桦，我没有想过。<咳>嫂子，你听我狡辩，不是，你听我解释，景哥他不是故意要隐瞒你的，他只是不想让秦家父子针对你。那我还谢谢他了呗，这么替我着想。哎哎，不知道还病着呢，你还懂什么？嫂子。 在你加入秦家之前，秦家父子没少派人暗杀景哥，景哥他是死里逃生活过来的。嫂子，景哥他真的只是不想让你也经历这些。这也是你的真实想法吗？楚华，秦墨景，你知道我生气的不光是你隐瞒我，我更在意的是你一个人，你冒着生命危险去秦家，你都不肯告诉我一下，你知道这种不被信任的感觉，你明白吗？楚华。 景哥，嫂子，你们先聊，我犯了恶的小夫妻居然吵个架都得变着法律，是不是太没有人性了？嗯，楚华，我保证，以后这种错误我绝对不会再犯，不要生气了，好不好？那你要是不故意撒谎骗我，我能生气吗？楚华，醒来的时候不是好好的吗？怎么脉象现在这么乱？楚华。 我是真的害怕你不理我。看在你道歉这么诚恳的份上，我就勉为其难的原谅你吧。我本来也想有个秘密告诉你的，但是本小姐现在心情不怎么好，不想说。跟我有关的秘密。别想逃我的话。好。怎么样，伤口还痛不痛？有你在。
疼。你什么时候这么会说甜蜜的话了？不是甜言蜜语，是真的。只要你在我身边，我就会自动忽略所有的疼痛。这大概是上天唯一给我的恩赐了。江州花季墨镜这两个贱人，一定要把他们千刀万剐！小莫，冷静点。爸，你让我怎么冷静？江州花那个贱人给我下药，我现在已经是个太监了。爸，我们亲家要断子绝孙了，你帮我想想办法，你帮我找到神医。如果秦少不介意，我可以帮秦少治疗。就凭你，你配给我治病吗？滚！那秦少是准备当一辈子太监？贱人，你信不信我？闭嘴！江小姐，我凭什么相信你？就凭我是神医的徒弟。更何况，我们还有共同的敌人。江小姐是我特意请来为您调理身体的。一个亲手毒杀自己母亲的人，我秦家恐怕无福消受吧。金少，那件事情我已经澄清过了，我是受人胁迫的，也请您不要把之前的恩怨带到现在。既然是恩怨，那为什么不能提呀？是心虚了吗？江小姐可是我请来的，还轮不到你们说话。算了，神医已经亲自为我开过药了，就不劳烦外人了。秦老夫人，其实呢，我就是神医派过来天生照料您的呀。神医？对啊，我就是神医的徒弟。江小姐可是神医真正的徒弟，可不像某些冒牌货。我怎么不知道自己多了个徒弟的？我倒想看看这秦墨和江初月葫芦里卖的到底是什么药。走，奶奶，我先扶您回房间休息，待会儿请江小姐好好为您检查检查。秦墨锦、江初化，你们的好日子到头了。放肆！谁让你坐在我们秦家的餐桌上？奶奶怎么会突然对我发火？奶奶，书画一直坐在这个位置上啊。奶奶今天这是怎么了？以前是以前，现在我就是不想看见这张脸，让他马上给我滚！奶奶，我是做错什么了吗？您突然赶我走。这里是秦家，我想赶谁就赶谁。墨锦，你马上跟他离婚。奶奶，我不可能跟楚华离婚的。混账，你真是反了天了，连我的话都敢不听。秦墨锦啊，奶奶让你跟江初华离婚，你不听就是不孝顺。你是想活活气死奶奶吗？江初华，秦老太太现在正在调理身体，不宜动怒。我劝你啊，还是尽早离开吧。你给我闭上嘴！你是个什么东西，也敢训教我妻子？秦墨景，江小姐是我请来的客人，你不许对她无礼。你马上跟江初化离婚，把她赶出去，否则呀，别怪我放脸不亲。江初化，这只是一个开始。听见了吗，江初化，我们秦家不欢迎你，你还是赶紧滚吧。初化，没事吧？老公，我觉得奶奶状态不太对劲，像是被催眠了。催眠？早就知道秦母不会安分，没想到敢对奶奶下手。如此一来，先把江初月抓起来。不行，催眠需要媒介的，我们需要先找到真正的媒介，才能解除催眠，否则奶奶会有生命危险。大少爷，二少奶奶吩咐我们去老夫人房间查找一下新的可疑物品。我知道了，你先出去。江小姐，江初化那个小贱人好像察觉到不对劲了，他也会医术，万一他发现奶奶被催眠怎么办？秦少放心，我学医数年，而江初化只不过跟山野村夫学了点皮毛而已，就算他能察觉不对劲，
也打破不了我的催眠术。那江小姐什么时候能治好我的隐疾？秦少放心，我是神医的徒弟，这点小病还是很容易的。一个废人也敢命令我，等我收拾了江初化，你是死是活跟我有什么关系？奶奶，早上没吃东西，我熬了点补汤，来，您先喝点。不喝，滚！奶奶，我好疼啊！奶奶，你看，哎，奶奶，放开，谁让你？奶奶，您还记得我是谁吗？你是初化。对，我是初化。奶奶，您从昨天到现在有没有吃过或者是碰过什么陌生的东西？香包，香包，香包。好奇怪的。这香包有问题。江初化，谁准你进奶奶卧室的？你怎么还在这里？我不是让你滚吗？奶奶，那您先休息，初化明天再来看您。老公，老公，老公，怎么样？我找到明信了，就是奶奶床头挂的香包。辛苦你了。我立刻让人把香包处理掉。不行，光处理掉香包还不够，我还得给奶奶施针。但奶奶现在一直都不让我靠近，那秦牧和江叔也一直在旁边监视我。他们现在正处于警惕状态，要调走他们有些难度。不过你放心，我二少，二少夫人，老夫人吐血了。什么？奶奶，江初化，你这个小贱人！居然敢给奶奶下毒！不是你胡言乱语说些什么呢？我怎么可能给奶奶下毒呀？还装呢？江小姐和周医生都已经验过了，你送来的补汤里还有剧毒，不是你下的，还会有谁？补汤？看来又是秦牧和江叔月搞出来陷害我的。姐姐，就算秦老夫人逼着你和景少离婚，你也不该用下毒的手段来报复吧？我从未给老夫人下过毒，我要亲自把脉检验。你做梦！你以为我还会给你这个杀人凶手靠近奶奶的机会吗？来人，给我把江初化抓起来！我看谁敢！秦墨锦，你放肆！你为什么维护这个毒害奶奶的凶手？难不成你们是同谋？你们这么着急给初化定罪，莫不是怕他把脉出了结果，阴谋败露啊？你，奶奶！秦先生，现在老夫人身中剧毒，我救不了，还请您赶紧处置这个下毒的凶手，我好联系神医。江淑桦，给我关到地下室去！岂敢造次！江淑月，你声称自己是神医的弟子，却连奶奶的毒都解不了，还要请神医吗？你一个下毒的凶手，有什么资格指责我？指责？你救不了奶奶，是你自己没本事，你自己废物。神医的弟子。你也配？起开！你干什么？秦梦锦，你干什么？谁敢拦着初化？不介意亲手送他一程。江初化，都到了这个地步了，你何必再装模作样？那可是我亲手下的毒，你一个乡下来的野丫头，又怎么会接？这怎么可能？凭你那点医术，还不配在我面前班门弄斧耍花招。你这是怎么了？老夫人的毒解了。不要慌，就算毒素解了，老夫人身上还有我下的催眠术。老夫人，您终于醒了。刚刚我姐姐她给您下毒，差点害了您性命啊。你说，初化她给我下毒，是啊，我和穆少都能。混账东西，我是老了，但是我并不糊涂啊！明明是你想控制我，
我还以为你是神医的徒弟，没想到你是个骗子。来人，把这个心术不正的女人给我拉下去！你们，糟了，奶奶身上的催眠术解除了。秦墨，你给我跪下！奶奶，混账东西，你连我都想算计！奶奶，我知道错了，我只是一时糊涂，求求你原谅我好不好，奶奶？你个混账东西！妈，小墨年纪小，不懂事儿，我以后我一定好好的教育他。妈，这次您就饶了他吧，毕竟他是您的亲孙子。初花，这次多亏了你在奶奶身边。奶奶，这是我应该做的。奶奶，秦牧伙同江书月陷害你，还嫁祸给我的妻子，此事无论如何得有一个交代呀。唉，算了，这事情都过去了，就别再追究了。秦奶奶对秦牧是不是太纵容了？这么大的事都能松口？奶奶，秦牧不光差点害死您，还企图陷害您，嫁祸于我。就算您不追究，我也不会放过他。江初化，你这个落井下石的小贱人！住嘴，这里哪有你说话的份？初化，奶奶知道是秦牧对不起你，可是他是奶奶的亲孙子呀，你就看在奶奶的份上，饶他一次吧。该死！没想到江淑玉也是个贱人，居然敢假冒神医徒弟骗我。他下的毒，轻而易举就被江淑化解了。爸，我们该怎么办啊？小莫，如果要扳倒秦墨卿，只能让你牺牲了。什么？喂，去把老太太喊过来，就说小莫病了。奶奶，您叫我来什么事儿啊？哦，墨镜，这是我特意给你熬的补汤，你趁热喝了吧。奶奶叫我过来就是为了喝汤？墨镜，对不起。奶奶，你给我想，为什么呀？今早小木突发急症，只有你适合替他试药，他可是我的亲孙子啊，我不能不管呐。墨镜，就算为了奶奶，你牺牲一下。奶奶，他是你亲孙子，我就不是你孙子吗？为什么我和继母之间，你永远都抛弃我？为什么呀？就算为了奶奶，你就牺牲一下吧。奶奶，奶奶，奶奶啊，奶奶！你带我来这儿干嘛？江初花，你那么维护秦墨锦，你一定没见过他连流浪狗都不如这一面吧？什么意思？你仔细看看，里面的人是谁？开灯。老公，出货。老公，放了他！副总杀了你！别激动啊！听我把话说完。江楚花，你既然是学医的，应该见过不少，在实验台上。用于被实验的动物吧，他们绝望的躺在病床上，打麻药，任人宰割。可是没办法，谁叫他们都是畜生啊？而秦墨景
秦墨锦曾经也是那些畜生里的一员啊！没能想到高不可攀的景少私底下也会有这么狼狈的一面，真可怜呐！景少这张脸倒是不错，眼神也带劲。 就是不知道待会玩起来是不是也这么有意思啊！秦墨锦，你不是自诩高高在上吗？我今天偏要在这个肮脏的地方里把你踩在脚下。毕竟，见状就应该被踩在泥潭里。 秦墨，我杀了你！为什么要告诉初化我有这么不堪的一面？初化，求求你不要嫌弃我。你现在知道秦墨锦有多恶心了吗？这种见状就不得到幸福。给我闭嘴！ 畜生！怎么敢？怎么敢这么对他？别激动，听我把话说完。江春华，听说过超忆症吗？那是一种治不好的病，患者会被迫记住所经历的一切，每一个画面。 听到的每一个声音，啊，都会清清楚楚地记得几十年，没法忘记的。明明没有毒发，难道只是做噩梦？老公，老公，你吐血了！老公，忘了他。激动，听我说完。 那个见状，这些年被迫挑事要续命，每一种药都会让人痛苦不堪。你没有见过他在实验室里的样子，像条狗眼反转的野狗一样可笑。就出了实验室。 会不受控制的每分每秒回忆自己被实验的每一个片段。我当时就是随口一提，没想到你竟然记到了现在。对我来说，遗忘才是最难的。既然这么想知道墨镜的感受，那我就让你亲自感受一下。 因为无法遗忘，疼痛变得更加刻骨。那些日复一日的疼痛，你一个人是怎么挺过来的？救我！救我！你别动，我受伤了。你知道我不想看到你厌恶、嫌弃的眼神。这世上任何一个人都可以背弃我，我都可以不在意，但唯独你不行。 秦墨锦，你受伤了。秦墨锦，已经知道我过去的所有事。秦墨锦，受伤了我。你是不是觉得？ 我连畜生都不如，从来都没有这么想过。做的不是你，做的明明是那些伤害你的人。我只是后悔。后悔什么？我后悔没有早点遇见你，秦墨锦。 我有没有对你说过“我爱你”？再说一遍。我说，秦墨锦。
我爱你，是真的。老公，老公。这家人，他没有给你下药。老公。不是我们秦家的血脉，他爹就是个从外面抱来的野种。你说什么？我告诉你，秦墨镜，你爹就是个从外面抱来的野种，你是他儿子，所以你也是个野种。你给我闭嘴！奶奶，他说的都是真的。所以我父母被秦志远害死，你装作什么都不知道。所以秦母需要施药，你毫不犹豫把我推出去。在我和秦母之间，你永远放弃的是我。都清楚了，原来我父子不是秦家血脉，无所谓，对吗？死就死了。我的情人不是这样的，奶奶知道对不起你们家。你也难怪，我的前半生居然过得如此荒唐可笑。墨镜，不是这样的，你闭嘴。杨玉。奶奶，你说这句话不觉得亏心吗？奶奶，秦家对秦墨景的养育就是纵容凶手杀死他父母，把他沦为实验工具数多年，多次让他性命垂危吗？奶奶，养育，秦家对秦墨景没有养育，只有谋杀。你怎么敢这样对我说话？您这么恼羞成怒，是因为心虚了吗？老夫人。秦墨景身中剧毒，活不过两个月。可他得到神医唯一一个机会之后，就把这个看诊机会让给了你啊，奶奶。这，奶奶，若是神医没有替墨景开药，他就会死的。他给你的不光光是一个看诊名额，那几乎是他最后求生的机会啊，奶奶。墨景一心把您当成最敬重的人，可您呢？压根就配不上他的真心，母亲。这可能是我最后一次叫你奶奶了。秦家的养育之恩报完了，从今天起，咱们再也不见了。老公，老公。老公，我带你走，我们去一个干净的地方，啊？楚华，好，好，好。
锦，你别走，梦锦。嫂子，锦哥身上毒这么厉害，你真的要一身试药吗？那我的剂量有一点差错，都会让他很痛苦。他剂里的痛苦太多了，我不想加他，我希望他此后余生都不会再痛。嫂子，锦哥遇到了你，可真的算是苦尽甘来了。我真心的希望你们两个能够长久的走下去。大哥，你醒了？还有哪不舒服的吗？舒缓，没事了。知道就好。以后要再这么下，我真不理你了。不会了，秦墨镜，你的命是我江初化救的，跟秦家跟任何人都没有任何的瓜葛。以后你的命是我的，听到了吗？听到了。自父母过世以后，齐丽只有痛苦和恨。但自从有了你，齐丽便有了欢愉。那些痛苦不重要。爸，自从秦墨锦走后，奶奶一直念叨着对不起他，要把他找回来。这样下去对我们很不利啊。我知道啊。只是现在秦墨锦、江初化都没有住在秦家，不好对付呀。江书月是个小贱人，上次居然敢假冒神医徒弟来骗我，现在还有脸打电话来？秦少，我有个办法能离间江初化和秦墨锦。什么？我发现江初化或许就是神医，但秦墨锦并不知道这一点。他们夫妻感情现在这么好，万一秦墨锦知道江初化一直都对他有所隐瞒，结果会如何？秦老夫人，墨锦，你现在连句奶奶都不愿意叫我了吗？你有事？墨锦，奶奶知道是我对不起你们一家三口，我真的知道错了，我只求你见我一面，让奶奶当面给你道个歉好吗？墨锦，奶奶就是希望你跟初花能有个孩子，幸福平安的度过余生。墨锦啊，奶奶最大的心愿就是希望你以后啊顺遂平安。老公，如果你想去就去见一面吧，过往种种也最好有个句号。我陪着你的。地址。爸，奶奶准备出门去见秦墨锦那个畜生。这老婆怎么拎不清呢？那就别怪我狠毒了。去，把江初月的东西拿过来。我去接个电话。秦老夫人，我们来了。奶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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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怎么会中这么深的毒？况且这是我之前研制出卖出去的一种。奶奶，江初化，你好大的胆子，居然敢约奶奶出来谋害她！看来又是你们搞的鬼，秦墨。你三番两次利用奶奶陷害我，同样的招数你玩不腻吗？怎么回事？墨锦，奶奶一心想找你道歉求和，可是江初化他容不下奶奶，他居然给奶奶下毒。初化绝对不可能毒害奶奶，你为什么这么相信他？墨锦，知人知面不知心呐。难道他就没有隐瞒你的地方吗？秦志远的话为什么这么奇怪？行了，挑拨离间的手段就不要再用了。我和初化的关系绝对不是你能轻易挑拨的。信不信随你，反正江初化今天谋害奶奶，我是一定要杀了他的。来人，谁敢放肆？你既然一口断定是我毒害的奶奶，那为什么不能让我先把奶奶救醒了再论断呢？救醒奶奶，
江初化，奶奶中的毒可是神医亲手配制的，拿什么救？你怎么知道奶奶中的是什么样的毒？是你下的手吗？糟了，秦牧师早就知道我神医的身份，所以故意用神医的毒药毒害奶奶。如果我救不了奶奶，就要背下杀人罪名；如果要救奶奶，就会暴露神医身份。他是想离间我和秦墨景。别管我是怎么知道的，江初化，你倒是说说呀，你凭什么救得了奶奶？人命关天，我不能见死不救，只能事后跟秦墨景解释了。凭什么？凭我就是神医。初化，你刚才说什么？老公，我一定会给你一个解释的，先等我一下。奶奶，出货。奶奶，秦志远和秦牧又一次给您下毒陷害您，这是你们秦家的私事，您自己去吧。出来！你真是神医？我是，但老公，我不是故意隐瞒你的。其实我那天晚上车上那个女人是你不是？我果然是你啊！这段时间我无数次的询问你，你给我的答案都是否定的。你跟我说句实话，就那么难吗？老公，我真的不是故意隐瞒你的。江初化，我现在真的分不清你嘴里到底有没有实话。你说你会爱我，会陪我一辈子，也是假的吗？好了，我不想听了。江初化，既然让你待在我身边，让你如此为难，每天只能靠谎言度日，那大可不必如此勉强。秦牧景，老公，秦哥，你身体刚好喝这么多酒，你不要命了？秦哥。证据我们已经收集全了，江国涛和秦家父子已经被送进去了，老夫人那边对他们彻底失望，决定不再管他们了。景哥，恭喜你啊，大仇就报了呀！大仇报，我心里这么痛苦。哎，如。你有一些他自始至终都隐瞒的一些事情，为什么？景哥，我知道嫂子一直对你隐瞒身份，你很难过。但是你换位想一下呀，当初嫂子在车上算计你的时候，你一直念叨说要剁了他喂狗，他肯定会害怕的呀，是不是？害怕。也对，外界一直都传我这个事情的话，谁有？秦墨景，你能不能清醒一点？如果你真的有那么多问题，你为什么不去当面质问江初化啊？一个人在这自哀自怨的喝酒有什么意思？不能问，问不了。万一问出来的答案不是我想要的，怎么可能？嫂子一定是真心喜欢你的，景哥。嫂子一直不让我跟你说，但我有觉得你有权利知道。你真的以为秦牧给你下的毒是那么好解的吗？那解药是嫂子一点一点试出来的。他说你前半生经历的太多了，他不想让你再来了。他是要什么苦，不比你发病的时候少多少。
您说，如果不是真心喜欢他，为什么要为了你豁出性命呢？秦墨景，你好好想一想，清醒一点。您好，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该死的秦墨景，凶我也就算，现在电话都不接，连个解释的机会都不给。楚华，我觉得我们还是应该见面谈一谈。我等你过来。秦墨景，不是说了约我在这儿见面的吗？人呢？江淑华，你还真是好骗呐，一条短信就上钩了。万岁！您好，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请您稍后再拨。Sorry, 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 cannot be connected. 马上就给我查出来的位置去！好好好。原来是你呀、啊，怎么？没想到是我吧？是没想到，江家倒台了，还留了你这么一只秋。闭嘴！要不是你抢走了华清集团，毁了江家名声，我怎么会落到今天这个地步？江春花，是你毁了我！你们江家果然都是同出一脉的人。哼，你就只能再嘴硬几句了。我看你还能得意到什么时候？来人呐，给我上！今天这个女人就送给你们玩了，你们随便玩，玩死一醉。给我上！怎么会这样？我早就知道你是神医，我会没有防备吗？啊！我在他们进门之前就给他们每个人都吃了避毒药。江初化，你今天必须死在这儿！给我上！没想到你还挺大啊，只不过到此为止。江初华，你去死吧！滚！对不起，我忘了。哎，朱华，朱华，怎么样？你哪儿不舒服啊？朱华，是我的错，我不该跟你吵架，否则你也不会被江书月算计。对不起，老公，我不怪你的，你之前的那些质疑我都能理解。其实我早就想跟您坦白我的身份了。但好几次都被人被迫打断，我真的没有故意要隐瞒你。我明白，我都明白。在你昏迷的时候，我想了很多，是我太没有安全感了，所以我们的关系才会轻易被人挑拨。初化，我不是的，秦木槿。关于我爱你的这件事情。你可以无数次的反复向我提问，我都会只给你一个答案，那就是我爱你。至于其他的，都不重要了。我爱你。
主公，老公，我还想起来一件事情，很重要。什么呀？老公，你别生气啊。我不生气，你说。就是之前我装傻子的时候，我怕你对我图谋不轨，就偷偷给你扎了一针。你好像现在还不太行呢。江初画，好的很啊。